烧点小臂，然后下大臂，那臂都顶上去了，来下点大臂。肯定要加，好下大臂。好，行走来，找履带下大臂，伸小臂。对啊，往前，往前蹬，不要开玩笑啊！这回真的动不了了，后面就把它卡死掉了。好，再走，一边走一边伸小臂啊，伸小臂。哎呀，飞了，下来吧，下来吧。哎呀，来快点。你过去那边。他妈的啥也不是，一天净乱搞。你试一下抻叉左右转过去那边。
我操，这年轻人。啊！别了，叫万才准备好现金。
爬坡不是叫你甩土，把刀翻掉，来。好，下大臂，插着。好，不要干高调，你这胆子是真大。收着小臂，下着大臂行走，来，3个一起。零基础半小时啊，一点不吹牛逼啊。哎，停！我叫你停要停，不是？你看，我操！哎呀，你是不是不会听话？是不是要跟你标彝话才行啊？你是哪个民族的啊？啊，彝族啊，我也是彝族的，但我不会说。你是不是听不懂我们这种汉话？能不能听懂？好，你一定要听我指挥，你不要自己干自己的。然后这里还有一个少数民族，哎呀，不要自己干自己，我害怕。来，慢一小点，然后长抖，你看到没有？收着小臂，下着大臂行走，来，牙齿咬紧。走你的！走啊！好，慢慢抬大臂走啊！走，不要停！哎呦！好，停！哎，你不要冲着下去嘛！你是不是想冲着下去啊？那不行的，保险没买啊这台。啊，抬大臂慢慢转回去，脚拿掉。啊，慢慢的转过去啊，慢一点。哎，等一下，把我送过去吧，我这个脚痛风疼。好，转，一边转过去。等一下表妹啊，啊！哎呀，你慢一点，要干掉了，慢一点，下大臂要翻。我操！好，下一点大臂，你稳一点，我害怕汗都干出来掉。好，停！啊，了，这个太疼了，等一下不要乱动啊，我先找一个安全的地方站好。哎呀，好，把小臂伸出去一点。好，稍抖，对，零基础半小时啊，好，往这边转一小点，旋转，让挖机平了。好，下大臂。这种坡你别说啊，一般有的地方毕业的他都下不了，我们是半小时哈。还有新手要学的，可以学一下，这个新手是100%安全的，知不知道？伤挖机一点，只是左脚蹬在门框上。哎呀，不是玻璃，门框上面，你脚短的话可以缩一点座位，算，把左脚放在那个门框上，这边，哇！哎，对，好，左手拉行走，对，好，拉着，往后拉，鸡屁股在前面啊，现在，往后拉，对，走啊，没事，干翻了算球啊，哎呀，你这个不要乱干，找履带。大臂先不要动。走。好，一边走一边抬大臂，你不要忙，不要慌，小伙子，婆娘也没吵，才16岁他。哎，慢一点。好，抬大臂，走。哎呀，我操！走你！哎呀，我的天，我这个心脏受不了啊，这个。哎呀，转过来！哎，转过来啊！哎呀，你停！你要稳一点，慢一点，知不知道？然后你可以把表妹介绍给你，你也要把表妹介绍给我，好不好？好。